奇迈的友人就跟我说：“啊，伊开的药啊，你敢食？伊偌久无做医生啊，你敢知？啊，伊开的药真够买有算一流的，啊，但是你连看都不看，你敢食嘞？你更有一流。”那奇迈就觉得很没有面子，他就以后就规定我说，以后这件事情都不准再说哈。我需要讲我跟陈其迈的糗事吗？好，这个在我想分享一下啦哈，大家都知道我跟其迈市长有将近快30年的交情哈，那这一排都叫做受害者联盟哈，那曾经当过其迈的助理也好，或者是跟着他一起征战江湖，那我跟其迈这几十年的兄弟姐妹的交情，我觉得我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情，那这个也是他叫我以后都不可以再提的一个事情哈，就是有一年我感冒的时候，那我那一次感冒正好跟其迈一起吃饭，所以呢他看到我在咳嗽，他就跟我说啊你怎么咳成这样？不然我开药，你去隔壁的药房哈买药，赶快来吃这样。我就说好。之后他就在桌上拿了一张便条纸，就写了一个药名，然后我就赶快到隔壁的餐厅隔壁的药房，就去买了那个药。那药一买回来呢，我就打开就立刻把它吞下去了。结果跟我们同桌的奇迈的友人就跟我说：“啊，伊开的药啊，你敢食？伊偌久无做医生啊，你敢知？啊，伊开的药真够买有算一流的，啊，但是你连看都无看，你敢食嘞？你更有一流。”哦，那奇迈就觉得很没有面子，但是这个他就以后就规定我说，以后这件事情都不准再说哈，袂使搁继续讲这件代志。但是这嘛是表示讲，我跟他之间我们的互信程度其实有到一定的地方哦，所以后来在很多的政治路上，不管他是在行政院。或者是在一起当立委的时候，甚至是现在在当市长，我们其实都一起为了高雄在努力在打拼。最爱验猪肉的卢秀燕市长，最该验的猪只死亡不验，这1000亿的产值，卢秀燕赔得起吗？卢秀燕可以担得起来吗？台中动保处可以担得起来这个责任吗？所以呢，就联手大砍梅轩预算。伟大的黄国昌委员还说要砍到让大家有感。台湾是亚洲唯一一个口蹄疫、猪瘟、非洲猪瘟的3大非疫区。结果一夕之间破功。10月10号的时候，台中的这个牧场已经开始有出现猪只死亡。14号，台中动保处去访视，但是没有采样。动保处认为没有异常，台中的动保处拖了10天，已经死了117头猪了，拖了10天才通报。更扯的是，最爱验猪肉的卢秀燕市长，一盒西布特罗验了这样子，验到台糖亏损连连，最该验的猪只死亡不验，不开记者会，不说明，竟然叫大家去参加台中购物节拼经济。到底卢秀燕市长知不知道这个养猪业者的所有的产值所影响的是多少亿？这影响将近1000亿的产值，这1000亿的产值，卢秀燕赔得起吗？卢秀燕可以担得起来吗？台中动保处可以担得起来这个责任吗？很显然没有。现在所有的作为几乎全部是要交给你们农业部去做。是这几年来违规携带猪肉入境的还是层出不穷啊，而且这个数量都还是颇多。那我们的宣导
我们一直告诉大家不要带携带猪肉入境，这个会造成台湾有感染非洲猪瘟的风险啊。结果没有想到蓝白两党呢，认为你们的梅宣预算太多哦，所以呢就联手大砍了梅宣预算。伟大的黄国昌委员还说要砍到让大家有感，这真的大家就有感了。非洲猪瘟进来了，防疫宣传不够啊，防疫动作不够啊，真的让大家很有感，而且这个感哦是愤怒啊。